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最近一段时间，身边很多亲戚朋友每天都在疯狂的咳嗽，最多的就是高烧不退，或者喉咙非常的疼，像吞刀片一样。但是没想到高烧退了之后，紧接着就是咳个不停。其实咳嗽也就是身体在排毒的一个过程，只是这么一个过程也是非常的痛苦。我们从小就听老人说是药三分毒，所以身体逐步好转之后，尽可能的避免吃药。其实在我们大中华有很多美食以及食材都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我们只需要通过食补多吃一些能够润肺生津止咳的食材，就可以起到很好的滋养喉咙缓解咳嗽的作用。今天就用苹果给大家分享一款对咽喉对肺部都有一定的滋润效果的汤。不管你是晚上咳还是白天咳，对于肺部都有一定的滋润效果，连吃2天咳嗽就停止了，嗓子也不疼，也舒服多了。我们首先准备一个新鲜的苹果，千万不要去皮，只需要把它仔细的清洗干净就可以啦。苹果是我们一年四季都离不开的水果，苹果汁水很多，富含营养丰富，大量的膳食纤维、有机酸、维生素、纤维素等营养物质。平时每天吃一个苹果，对于润肺化痰、促进消化都有一定的效果。俗话说，1天1苹果，疾病远离我。把苹果和它搭配一起吃，不仅健胃养胃，还能够生津止咳，比生吃的还要营养10倍。苹果呢，不需要太多，只需要半个。切开之后一定要把中间的果核给它去除，果核它是有微毒，不能吃的。将它切成像这样的大小块状就可以啦。切好先放在一旁备用。再来准备10克的百合，有新鲜的可以用新鲜的，没有新鲜的就用干的。老话说，咳嗽不是病，咳起来要人命，一点都不虚假。而平时我们一定要注意养肺，吃一些入肺的食物。医生说白色入肺，所以平时养肺自然离不开白色的食物。就像这种百合，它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改善肺热咳嗽，润肺的效果是非常好的，还有一定的宁心安神作用，能够很好的清心除烦，对失眠多梦的人特别的适合，尤其是对女性还能起到一定的美容养颜效果。百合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多种生物碱，对于促进皮肤新陈代谢有一定的作用。新鲜的百合大多数人喜欢用来炒菜吃，味道清甜美味，吃起来是一个鲜味。但是百合最不耐储存的，所以大多数人都是将百合晒干后再售卖，还有些地方是买不到新鲜百合的，我们先将它浸泡一会儿再来炒也是可以的哟。百合它是属于药食同源的食材，味甘性寒，含有维生素、矿物质、蛋白质。如果是天气冷了，提前多吃一些百合，能够很好的养阴、润肺、润燥、止咳。接下来加入10克的陈皮，陈皮最好选用3年以上的老陈皮。陈皮相信大家都不陌生，它能够治疗很多的病症，因为它本身功效特别的多，是药食同源的食材，非常的温和，成为很多人眼中的养生佳品。它能够理气健脾、燥湿化痰，不管是孩子、老人，病多脾虚都可以用它来泡水喝。俗话说1两陈皮万两金，可见陈皮的功效是非常多的，用它巧妙的搭配，能够宣肺、理气、止咳化痰。不管你是黄龙痰还是白痰、黏痰，都有一定的化痰效果，对于治疗各类肺部疾病有一定的帮助。如果你咳嗽咳得很黄的浓痰，而且总感觉连在喉咙里面，咳又咳不出，又干又痛，
那么说明你是内热，那我们就要巧妙的搭配啦。搭配百合是非常好的，具有一定的宣肺、祛痰、利阴、排脓的效果。把它们放在一起搭配，一化二去，成功把浓浓的黄连痰从肺部给它清除干净。接下来呢，再加入2颗红枣，红枣的话要把果核给它去除。红枣搭配苹果这样吃，具有很好的润肺养颜的作用。但是红枣的量不建议太多，每次大约1至2颗左右就可以啦。去除果核之后，把它稍微剪小块一些，然后再用清水将它们轻轻的淘洗一下表面的灰尘，清洗干净，再控水捞出，放一旁备用。接下来再准备1小块的生姜，剥去皮，清洗干净，先将它切成薄片。咳嗽困扰着许多人，特别是35至60岁的朋友们，你们可曾想过，厨房中常见的生姜也是一味止咳良药。生姜具有一定的辛辣味和温性，能够散发风寒、止咳化痰，尤其是对于因为感冒引起的咳嗽，生姜更有着显著的疗效。但是生姜的量也不能够太多，切个5、6片就可以啦。然后把它切成像这样的姜丝。那么有些朋友会有疑问，为什么生姜不能去皮呢？因为生姜皮它是凉性的，而生姜的果肉它是属于温性，这样2者一起搭配的话，就不会导致上火、喉咙干痒的问题出现。接下来切好之后，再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给它倒入砂锅中，最后加入1小块的红糖。加入红糖，它是温性的，不仅对肺部有滋养的作用，不管你是白天咳还是夜晚咳，都有一定的滋润、散滋的作用，还具有一定的温补作用，对于美容养颜也能起到一定的作用。再加入适量的清水，然后盖上盖子，先用大火煮开，再转小火慢煮20分钟，把苹果煮得软烂一些，这样口感会更好。20分钟之后，里面的食材都煮软烂了，像这样的话就可以关火，给它装入碗中。这碗汤是天然的咳嗽克星，既美味又营养，吃起来软软糯糯，特别适合在咳嗽的时候给它吃，对于润肺养肺有一定的作用，不管是老人孩子都可以吃，晚上睡前吃是最好的。喜欢的朋友一定要收藏起来试试哟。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加分享，感谢您的支持与观看，那我们下期再见。